嘴巴张很大。这个会打呼没有错哈。舌根部哈比较厚，贴到后面的，小舌头很长，又长又肥哈，那软腭下垂，软腭下垂。这个扁桃腺哈，扁桃腺稍微大了一点。扁桃腺在这里。吸气的时候，小舌头会塞进去，来用鼻子呼吸，来啊一下，啊，空间很窄，用鼻子吸气，有没有？空间很窄哈，所以你会呼吸暂停没有错。所以，如果将来决定动手术哈，来，可以暂停，没关系，继续。要决定动手术有几个步骤要做哈。第一个就是血溶垂要修短，然后软腭要提拉，好，这边要缝3针，有点像脸皮松掉，脸皮要拉皮一样，看把这个往上、往前、往上拉，这个往上拉哈，然后扁桃腺要缩小，缩小2/3，这个要缩小2/3，用单极电烧哈。那舌根部要缩小1/3，用无线射频微创的探针，这里2针，每一针的治疗1分钟，它会产生离子气化、蛋白质凝固收缩的效果。这边2针哈，那这边2针，小舌头要留1/3就好，太长，好长哈，要修掉2/3，软腭要提拉哈，它才不会卡进去，会卡进去。所以上面的往上拉哈，它舌头。